干爹一名15岁女孩前往干爹家聚会，嫌见面费太少，她立刻火大，怒而对这名已婚男子腹部开枪。上周五，这名56岁的男子在其家中与该女孩见面，导致了后续案情。嫌犯多明哥 Rayland Domingo 于周三被捕，被控攻击罪和抢劫罪。他是在援交网站 Seeking Arrangement 结识的这位已婚的投资银行家，他们之前并没有见过面，只互相发过短信。据称，多明哥来到干爹家中，吸食了很多电子烟后极其兴奋，于是他向男子索要见面费，得到260美金后，嫌给的不够，他转而对男子开枪。